你家冰箱里可能就住着一对癌症夫妻。快检查一下你家的冰箱，看看你是不是也养了这对东西。很多人天天都在吃，却不知道这是在给癌细胞提供养分。赶快点赞收藏，不然影片滑过去就找不到了。这对癌症夫妻，第一个就是已经发芽的马铃薯，它会产生大量的龙葵碱，吃多了不仅会头晕、腹痛，严重还会损害你的肝脏功能。千万不要以为把芽挖掉就没事了，毒素早就扩散到整个马铃薯里了。而它的另一半就是已经腐烂的生姜。烂掉的生姜会产生一种剧毒物质叫黄樟素，这可是被世卫组织公认的致癌物。就算你把烂掉的部分切掉，好的部分也已经被毒素污染了。这两样东西很多人都习惯买一大堆，随手就扔在冰箱角落里，时间一长，它们就悄悄变质，成为了威胁我们健康的隐形杀手。所以一旦发现家里的马铃薯发芽，生姜腐烂，拜托赶快扔掉，千万不要觉得可惜。你还知道哪些食物放在冰箱有危险吗？在下面留言告诉我，也赶快把这个影片转发给你最关心的家人和朋友。